大家好，我是小天。刚才有个客户打电话说，他们家有一台空调制冷效果不是很好啊，就是这台格力2000的了。这台空调都20多年了，这99年生产的，看到没有？99年12月份的，20几年了，这格力的，那真的是没话说，这格力的啊。他那个过滤网我已经叫老板拆出去给他洗一下了，因为那个过滤网这么久了，我怕它洗脆了，所以先用热水给它泡一泡啊。然后效果还是有的啊，只是说这个氟利昂不是很够了，正常漏都漏掉了啊。看这个颜色啊，20几年了嘛，它这台空调，发个视频给大家看一下格力的做工，看到没有？99年的。啊，质量真是没话说。我们到外机搞个表测一下它的氟利昂，因为它这个外机的名牌都不见了。然后我们到里面去看，它是加的 R22的氟利昂啊，看到没有？原来的这种机器啊，它这里有个换气风扇的，换新风的这种风扇，它这个插头是没有插的啊。这东西我们可以不用理它，还是不插。它这里名牌上面有写的。换新风电机，然后我刚才测了一下它的压力啊，它的压力像这种天气的话，应该在5个压力左右啊，但是它这个压力只有2.6、2.7的样子，它这个应该加点氟就行了啊，因为它20几年了嘛，压缩机还运转啊。好了，我们加22的氟。给它锁上去，然后我们把表接上，打开，这里放掉一点气，扭上去。那一边也是一样的，我刚才已经放掉了啊。我们像这种气温的话，加5个压左右，差不多了啊。因为这个是22的氟，它不是410的，不用给它倒过来的，直接就这样顺着加就可以了啊。好，我们加一点，等一下就很凉快的。好了，我们就直接给它加到5个压了。以气温来论的话啊，按它水管了，快20几年了，这水管滴水的效果呢，还是一滴接一滴，一滴接一滴。32的有这种效果已经很不错了啊。然后站在这个下面了，明显就很凉了。而且大家看啊，它这个蒸发器啊，看起来还是很新的啊。然后一摸就有水了，看到没有？说明它的质能量还是非常不错的，20多年了嘛，毕竟99年的机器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大家如果还有什么家电不懂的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看到都会第一时间回复的。感谢观看，再见。